在我生命中啊，我所从事的行业都是跟火有关系的。火就陪伴在我身旁已经大概30几年了嘛。那火在我的生命中变成一个很重要的东西。我用火来创造我自己的生命啊，让自己的生命更光彩啊。之前是做烤鸭嘛，然后到现在我们又做麦芽糕。所以火在我生命中占有很重要的一环。And if you really wanna smile, I'll come on over in a while. I get you dizzy on the fizz. I think of everything there is. So don't be putting on the lights. We'll get the music playing all night long. Why don't you stick around a while? If you really wanna smile, and if you really wanna dance, oh, come on over, now's your chance. I get you swinging to the sounds. I get you grooving all around. So don't be kicking off your shoes. We'll get the music playing all night long. Why don't you stick around a while? If you really wanna smile, and all you gotta do is smile, baby, and take those blues away. Come on and make me smile, baby, and everything's okay. If all we do is smile, baby, everything will work out fine again. Smile, baby, for me. 烤鸭其实在中国哇，那段历史已经很久了哦，从明朝那时候哦，但是在台湾的发展，我觉得好玩的是，我们台湾大概我可以找到3个流派哦，一个是我们说北平式的，一个是香港哦，就是我们烧腊店在看到的这一个哦，第3个是属于台式的烤鸭。那3个里面，我认为是北京烤鸭，它讲究的皮要特别的脆。啊，它对皮的要求是高的哦，然后鸭骨架和鸭腿哦，它再次运用大部分是煮鸭粥，鸭粥好像港式的也会这样来做啦哦，但是它片的功夫它非常追求。烤鸭呢，它的一个制作过程呢，那现在你要去除它里面的内脏的血水以及那些油脂，然后再用鸭针呢去把它缝。缝的目的呢，就是要能够灌气的时候，它能够保有皮肉能够分离。所以呢，那个鸭呢灌过气之后呢，它就是肥嘟嘟的。之后呢，我们要把它用100度 C 的滚水去把它呢，再把它烫过啊。我们这个呢，就是让它的毛细孔呢整个收缩之后呢，气呢更能够保住。烫过之后呢，最后一道工序就是要用发酵过的麦芽糖水啊去把它淋过。在制作过程呢，这个麦芽糖水扮演的非常重要一个角色啊。那尤其呢，像京式的这个制作麦芽糖水呢，都是我们必须要发酵，必须要有3个礼拜啊，让它天然的、自然的一个发酵。
然后再把它淋上去。那淋上去呢，它的色泽呢会形成一种琥珀色，而且呢，那个皮呢会非常的酥脆啊，就是麦芽糖产生的这个的效果啊。再来呢，就是我们必须做一个最后的一个动作，就是风干。不够干的话呢，那烤出来这个烤鸭呢，它也不够酥脆。所以每一个环节呢都非常的重要。那风干完之后，再来把它冰存啊，那7°C 啊，4到7°C 的这个时间呢，要12个小时以上啊。如果是用当天做的，那个鸭的那个皮呢就不会酥，不会脆。我认为啊，现在在台湾，现在最适合鸭的品种应该是北京鸭，就是樱桃鸭。它其实是樱桃谷这个公司出产的，但就品名而言，应该叫北京鸭。最适合第一点做烤鸭皮不能破，不管是什么皮就是不能破，破了就没有卖相了。要够肥，最好3.5公斤。我们江村用的这个烤鸭呢，在樱桃鸭里面呢是最顶级，就是好野鸭。第一个呢，养殖的这个时间跟一般的养鸭的时间不一样的它必须要养足呢这120天，而且在88天之后，它吃了属于植物性高蛋白，让它的皮肉非常鲜嫩，尤其那个肉是鲜红色，所以跟樱桃是颜色是很相近的。那为什么叫樱桃鸭呢？很多人就说樱桃鸭是不是樱桃这个樱桃长大？或是用樱桃树去熏的其实都不是是来自于英国的樱桃谷。台湾呢把这个技术呢把它移进到宜兰这边，让它养殖。这个就是我们在选用这个鸭的最基本就是要用最好的食材，还有加上我们的技术，整个融合才能够呢相辅相成。石碇这个地方，它的水质好，然后我们家用的就是山泉水，在石碇没有收麦芽膏也不会去影响到旁边。可是石碇并不适合发展太多的商业行为因为没有它的商业行为在80、90年前就有了，那时候它已经过了。刚开始的时候没有，因为我们在石碇这种山上但让大家知道是不可能的事情。山下谁要上来？那时候可能就是秉持着一个傻劲吧。刚开始做的3年之内就遇到很多媒体的采访，我们一直秉持着这个做法，也没有说因为媒体的采访来个偷工减料赚更多。然后就在这几年这10年之间，就透过媒体一直采访，然后客人就会来吃，那吃完之后就会口耳相传然后这样子渐渐的市民就打开了。
大部分也很多的那种麦芽，它加了一些很多的添加物，吃多的话可能对身体就比较不好。然后它又不天然，然后一些化学东西又吃下去。那我们现在就是麦芽膏，就坚持了没有，要回到用50年的方法来制作这个麦芽膏，方法一样，材料一样，然后让人家吃到的麦芽膏吃多了也没有负担，客人买回去跟他讲你多吃一点没关系。麦芽膏的原料是糯米跟小麦草。那我们要制作之前，大概7天要先把小麦草把它培育出来，然后长到一定的长度的时候，再把它采收起来。然后米的话就是一大早用那种蒸桶，就让它蒸那个饭团那个蒸桶，把它放在这个大灶里面蒸。蒸完之后，再把我们采收好的小麦草下去用绞肉机搅碎，然后跟蒸好的米在里面和。然后就会然后再拿出一个用这个船桨，就像一直去拌它，让它受热均匀。在糖化的时候，下面的火有没有，都是用这个灰烬把它盖起来，然后温度来保持50度到60度。柴火是有生命，它会跳动，它不像瓦斯炉。硬邦邦就呼一直煮，用一个柔和的方式去煮，还是用硬邦邦的方式煮，那这种沉淀出来的东西，当然是绝对不一样的。柴烧出来的麦芽膏，它有淡淡的地瓜味。那这样大概经过3个多小时以后。然后它就糖化，大概就完成了。完成之后，下一步骤就是把它捞出来，把它和好的这些东西捞出来，放在那个脱水机里面，那种大的那种脱水机，脱一脱，然后它的汁，脱出来就有汁了嘛，汁就拿出来，再倒回来，然后用大火开始煮，然后一直煮，经过3、4个小时的高温子沸腾，然后它逐渐就变成麦芽膏，然后再把它收锅起来，这样就好了。那这样整个过程加上洗小麦草的过程，大概要11个小时。这是我父亲传承交代我的。因为我父亲说要做就是不能乱做，就是要坚持烧柴啊，不烧柴就不要做。柴火你必须要用人去控制它，很多的问题这样纠结在一起，那我就一一去把它解决了。每次又有每一次不一样的成就感。控制的温度除了经验以外。然后所烧的木材，我所烧的木材其实它有分很多种类。用柴来煮麦芽膏一定要累积非常多的经验才能把这个柴烧麦芽膏做到很完美的境界。那早期的时候在烧柴的时候，那时候不太会嘛，我们这个叫灶糠。大灶的洞因为没柴了嘛，有人说没柴怎么办？放多一点嘛。放越多他是不是他说烧越快，就放很多，就发生一件事情，全部都不会烧了，只要把木头全部退出来，然后再重新开始。我半夜如果2点半开工的话，我整个制程到中午12点以前我可以做完。那夏天我一样要煮嘛，因为夏天非常的热。12点那时候是正热的时候，那我12点把它煮完了，
比较不会那么热，可以去休息睡午觉的时间。一个搭配就这样子啊，也不会说冬天就晚一点，就习惯了。烤鸭也是国外流回来的，就中国大陆啊，第一间烤鸭在中国大陆了啊，烤鸭流到我们台湾就变台式烤鸭了，味道整个都走台式了。其实什么料理流到他那个国家，只要做出他那个国家的味道，其实所有人都很爱啊。台湾就是2个派系啊，中药派系、粉类跟药浴。可是因为鸭肉比较燥热嘛，然后跟腥味比较重，最终的目的还是去腥，对，去中和它的那个燥热，对啊，所以才会很多烤鸭几乎都是用中药。早上起来，我们会先吊第一炉下去，然后前置作业开始就会开始用挂鸭劈晒，然后开始滚麦芽汁。我们麦芽汁里面有黑醋、麦芽糖下去调的。我们跟传统有点改变了。最传统以前是用滚水去烫皮，再淋冷的麦芽水。可是我们把它结合，调过那个比例，所以就直接综合一桶。然后烫完皮之后，我们会劈晒，最少要晒4个小时。我们用炭火去催化它的皮，然后4个小时干后就可以掉下去烤。台湾的烤鸭比较独特，它的烤炉也是其中一个。台式烤鸭的烤炉不是焖炉，对，因为我们跟香港还有中国大陆不一样，因为他们都喜欢焖炉。那台湾的烤炉是强火啦，下面有开孔，跟上面那个火都是很大，而且几乎都是用炭，炭的温度可以燃点率到很高，对，所以台式烤鸭不用瓦斯，对，抢它的那个烤炉里面的锅气。像我们的鸭子是选用台湾的番鸭，它在没有成长到很大的期间就会直接做来使用。那相对的，它的肉质就比较不会那么的老。我们皮虽然薄，但是我们肉也很多汁，再加上拿回去包的时候，老人小朋友都很喜欢这样的吃法，所以现在才会变成说很多烤鸭店陆陆续续的开幕之后，反而变成一种新的趋势啊。在鸭子进到我们店里的过程啊，我们会用10几种特殊的中药材去腌制它1个晚上之后，让它整个完全的入味。因为如果你刚腌过去，你就直接拿来做这个烘烤的这个动作的话，它是不会有味道的，它会慢慢的流失掉。那当你腌制完1个晚上之后，隔天我们会淋麦芽糖水，麦芽糖水里面我们会加乌醋跟麦芽糖，乌醋主要是要软化它外层的皮肤。然后麦芽糖是为了增加它的颜色，让它在烤出来的时候才会呈现出一个金黄色非常漂亮的一个状态。那如果那天麦芽糖的甜度不够，它明显就会颜色就会稍微有一点点淡，那相对它的皮也比较不会那么的脆。
在做烤鸭，在台式镇里面啊，有人在问我说，有人会刷糖水，好，如果说好一点的可能会刷麦芽糖，啊，那刷麦芽糖为什么要刷麦芽糖哦？很多时候你糖的作用在烹饪里面，它是因为比热不一样，所以呢它容易聚热，啊，那它也就是会让食物有不同的味道。那台湾这边我觉得很道地的糖，除了我们的蔗糖之外，就是麦芽糖。那麦芽糖你把它刷上去以后，第一点聚热，好，那第二点呢，当水分被脱干以后啊，它这个糖啊，在高温的炉烤之下，它可以上色，然后还可以增添风味。我从15岁开始，我读五专的时候我就去学烤鸭，然后就很规划的很好嘛，就20岁嘛，当兵嘛，当1年10个半月回来就开店嘛，一切就是有没有，就是人家讲人生胜利组啊，不是学历很高啊，可是就是很平顺的一个人生啊。然后一开店第1年，我同学一个月在赚3万块的时候，我一个月已经在赚了没有10几万了。就很顺遂啊，要这样开店啊，然后就是因为后来女朋友跑了，可能没有对感情比较执着吧，一路上都太顺遂，什么挫折都没遇到，然后那时候想说，麻痹自己嘛，就开始接触到朋友，吸一下安慰他命啊，吸一吸后来没有，这也是被关了很多次，后来要打一下海洛因啊，就这样子啊，就大概就10年的时间。因为这连续你若讲互伊食3年5年哦，继续无停哦，头脑坏掉，身子就坏掉，等于零了，钙也变白痴了。我想这不是办法，我就找机会，只要被我抓到证据，我一定报案，或者就要关，上少1个月、3个月也好。就很不爽啊，就说父亲怎么这样对我？可是当就现在没有，换我当父亲的时候没有，当然我女儿不会这样子啦，可是就会比较了解当那个父亲所扮演的角色，原来是这样子，是有些事情就是必须要这样做。以前想到儿子就是像缩头乌龟一样，现在想到儿子都抬头挺胸这样子。当初我回来，我们家并没有要做麦芽糕啦。我回来就是强调，我是经过3、4年的沉淀。那我爸也是经过这3、4年以后的某一天才学的。他突然讲说，他想要以前那个麦芽糕，现在想要吃也吃不到。然后刚好隔壁村的阿嬷要教，然后我爸就去学，学回来之后也这样煮，然后自己吃，然后朋友要就1、2瓶卖人家，就这样子。然后到后来我才娶老婆之后，我才说我们要开始做这个。做这麦芽糖哦，坦白讲，连我自己也莫名其妙，能够把这麦芽糖弄到变成我儿子他现在能够做个事业。那3、4年沉淀之后，我想我要东山再起，我靠烤鸭可能没办法了。那就是父亲问你要不要做麦芽糕试看看，好，那我们就做麦芽糕，就这样开始了。我老婆有没有
让我比较感动，就是说她嫁给我的时候，我跟她讲我什么都没有了。我跟她讲说，你嫁给我以后，我们来做麦芽糕。她说好。在山下摆摊的时候啊，那时候没有生意啊，她挺着大肚子，也是不厌其烦的跟那个大姐呀、奶奶啊、小朋友教他们吃麦芽糕啊，对我们祖国院帮助很大。没有她，今天也不会有今天的祖国院了。那时候摆摊是因为在上面没生意嘛，那我就去摆摊呐，摆摊的当中变得很坚强啊，不会被打倒啊。竟然我能够在那种没人买的环境让我摆了2年，我都撑得过去了。最大的是在心智的历练呐，对我自己的东西很有信心，就完整的呈现，让媒体尽量去拍到很自然的东西，坚持自己有没有该怎么说怎么做了。之前的我啊，就是很放荡啊，比较浪子的生活。回归到正常的生活，有了家庭之后，会去珍惜自己的生命，然后什么事情可以做，什么事情不该做，就会戒了啊。开车也开慢了啊，人的态度决定人的高度嘛。以前在卖烤鸭的时候很臭屁，现在不会了。家对我来说就有一个圆融，人生的圆吧，对啊，至少不是缺一角了。麦芽糖嘛，对我来说没有代表是一个人生的圆满，因为有麦芽糖，我相信我的人生会越来越圆，越来越满，代表2个字圆满。爱好自己才有办法去爱家人，老婆小孩就是我的弟，而且电视每天都在演，吸毒嘛，造成一个家庭的破碎，有没有？我2个女儿都那么小啊，当然要把自己顾好啊，顾到他们长大，然后来接我的祖国院啊，这个还是要传承下去的。